男主就跟着自己的后宫团来了一场假日旅行，海洋、沙滩、美女，男人想要的一切都在这里。在众人玩的尽兴，观众也看得尽兴的时候，必中泳装也算是视觉盛宴，都是男人们都懂的哈。一艘飞船的到来打破了彼此之间的嬉闹。这艘飞船的老大是会长的哥哥社长，一家子厉害了，都是当官的，万恶的阶级制度，呸！社长的到来，泳衣趴自然不能继续进行。众人回到了海上学院，得到了一个消息：这一次回来变天了，攻守一行了。以前都是蛮族对付我们，这一次我们主动出击，大虫子克王，5亿克王。说完了一些鼓舞士气的话，社长就带着男主介绍了海上学院的真相。毕竟这么大的一个舰队需要能量的维持，而这个能量源就是一个秘密。男主到了舱底，看到能量源，简直就是呆了个我操！原来这个能量源是圣光，怪不得威力如此巨大，牛逼牛逼！这个能量源是一个圣光包裹的女性，包都包出浆了。呸！废话，难道就不用圣光来包裹了？这个女孩子就是社长和会长的妹妹。还没有等到社长这边继续介绍，会长就拿着枪过来对准自己的哥哥，问究竟男主过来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。社长表明来意，这一次过来就是为了让男主唤醒里边的妹妹，毕竟这个设定肯定就是男主的后宫。男主就准备用能量释放，看看能不能唤醒里面的妹妹，但是实验了之后什么卵用也没有，计划看来就失败了。要对蛮族的主动出击，各路人员又在某地进行汇合。海上学院这一边，男主女主自然全部出动，但是没有想到女主这边遇到了熟人，这个叫做迪亚的女生。看到女主的到来，抱住女主的大腿就是不松手，嘴里面喊着公主公主。看来女主的身份就要暴露，迪亚也是一个无意者，并且跟女主也是青梅竹马，对女主的暗恋那就是犹如滔滔江水，连绵不绝，一心要把女主带回女主的国家古登堡。因为这个原因十分的仇视男主，为了带回女主证明自己的实力，迪亚就准备跟男主在这边约上一架，一边是刘英锤，一边是梦洁。没毛病，很公平。结果就被男主一招打了个狗吃屎，知识还是蛮标准的狗吃屎。第二天对付蛮族的战斗就开始了，因为这一场战斗，人类这边有充足的准备，那些大虫子被歼灭还是轻轻松松。但是跟随一族守夜就闹出了矛盾，女主自然想跟男主在一起，迪亚自然想跟女主在一起，会长就准备跟男主在一起，最后还是会长赢了，毕竟人家是领导嘛。迪亚这边也开始动了歪心思，如果男主跟会长在一起，这样的画面被女主看到，那么女主说不定就会跟自己回古登堡，这样自己就能跟女主比翼双飞，百合万岁。就谎称在树林那一边看到了一个黑色影子。会长听到这样情况，马上跟男主一起过去，但是说迪亚这嘴真是开了光，说的那是真的准。果然遇到了一个大虫子，会长就召唤了自己的白武装，想要上前解决，却因为一个水坑滑倒了，故意的，绝对是故意的。上天入地的白武装竟然被一个小小的水坑给滑倒，这完全就是要制造男主英雄救美的机会。上一次的英雄救美，会长就有了恋爱的感觉，这一次估计还是想要那种感觉。男主这边就是当仁不让，掏出40米的大刀解决眼前这个蛮族。会长因为掉进水坑，浑身脏兮兮也不是办法，就找到了一处水池开始洗澡。男主这边就背对着，啥也没有看，禽兽，呸！在这个过程之中，会长就跟男主吐露了心声，关于自己妹妹的事情。会长的妹妹是人造人，直接把蛮族的细胞注射在受精卵，这个技术也是牛逼到了极点。做这一切竟然是自己的母亲，目的就是为了这场战斗的胜利。因为有一次和蛮族的战斗，为了保护会长，释放了体内的禁忌力量，于是就成为了结晶体。因为社长把这个妹妹当成了工具，但是会长却把她当成妹妹，这个就成为了会长和哥哥之间的矛盾。而正在此时，男主这边的通讯设备传来了伙伴求救的声音，原来是营地那边有人袭击营地的人就是原来出现的黑衣偷猎者。会长和男主及时赶了过去。想要知道会长和偷猎者的战斗胜负如何，我们下回再说。我是王三，一个一本正经胡说八道宅男，拜了个拜。